我是一个很执着的人，迟暮的狼狼，我要走下去，让我找到你的位置，我见到你。其实每天演完，我的人是虚脱的状态的，就是每一天我都得把我自己全部掏空。你说，我要远走。这世间可还有你想要舍命守护之人？我不能不走。 这一生，我爱过的人，被人爱过，所以悲欢离合，生老病死。你能不能不走？你已经动了情，我不能不走。无意先起，复令诸神，终要一一经历。